有些话我今夜必须同你说清楚。我心悦的是林表妹，娶你不过是父母之命。从今往后，你我只能是名义夫妻。也望你不要仗着主母身份为难她。既然话说到这个份上，那便请林表妹过来。此事与她无关。你怕我欺负她，我还怕她恃宠而骄，骑到我这个正妻头上。既然往后要在同一座宅子里过日子，规矩就得先立好。请她来。去蓝婉轩，请林姑娘过来。是。其实你不必这样剑拔弩张。陆大人方才说的那么通透，我自然也该听明白。你既不愿做我的夫君，那我也不必拿你当夫君看待。姐姐叫主母。陆家3代官宦，嫡庶尊卑的规矩，林表妹寄居这么多年，不至于不懂吧？3条规矩：第一，你的偏院我绝不踏足，我的正院他半步不许进，谁越界，错就在谁，后果自行承担。姐姐这是何必呢？我和景和哥哥只是……叫主母。他胆子小，你没必要这般咄咄逼人。他日你若反悔，我沈清堂不奉陪。第三，若公婆催问子嗣，你出面担责；若我因此受辱挨罚，你10倍赔偿，田产、银粮一样不少，签字画押。景寒哥哥，主母这样是不是在怪我？林姨娘，你记住，从今日起，你不是林姑娘，也不是林表妹，你进入了陆景行的偏院，便只能是林姨娘。妾室称正妻为主母，这是陆家的规矩。若无他事，二位请回吧。这正院往后是我起居之所，不便留客。这桩婚事从头到尾，只有我一个人被蒙在鼓里。陆家要的是我的嫁妆，陆景寒要的是他的林表妹。从头到尾，没人问过我愿不愿意。从今往后，我得替自己打算了。婆母，请用茶。昨夜可还安好？安好。夫君十分体贴，怕我出嫁劳累，早早便让我休息了。新妇刚进门，往后可得抓紧时间，早点给陆家开枝散末添丁才是正经事。大奶奶，昨夜大爷宿在偏院这事儿，今早全府上下都快传疯了。都在传些什么？人人都说您压根不得大爷欢心，就是个摆设罢了。去把我的嫁妆单子取来。大奶奶，外头那人嘴碎的跟锯子似的，什么难听话都往外斗，您就真打算不管不问？嘴长在别人身上，难不成还能一个个堵上？纯纯白费功夫。可他们说的话实在太难听，换谁听了都窝火。清哲，旁人几句闲话伤不到我分毫。手里没银子，身后没退路，心中没底气，那才是真的能压垮人的利器。陆家是官宦世家，我爹一直觉得咱们沈家是高攀了陆家，为了给我撑场面，他几乎掏空了半个家刀置办嫁妆。所以这些陪嫁物件、田产银钱，我半分都不能糊涂，必须清清楚楚攥在自己手里。出嫁前夜，我娘死死攥着我的手，反复叮嘱我。她说官宦大院规矩层层叠叠，我性子又倔，她日夜担心我受委屈。那时候我还宽慰她，父母之命媒妁之言，夫君家世清白，日子总不会差到哪儿去。现在回头看，只能说我当初太过天真，把人心想得太简单。老夫人是打心心里疼惜你。城西30亩水田，每年固定收租42两，账目分毫不差，对得上。2对羊乳玉手镯，1只赤金点翠步摇，这些首饰看着光鲜亮丽，真到紧要关头，全都能折现换成银子傍身。大奶奶，您这么仔细清点核算，到底是打算做什么？算账。男人靠不住的时候，手里的账本实打实的银钱永远不会背叛自己。去把许叔叫过来见我。是，大奶奶。大姑娘，许叔，拿着这些银票去城外物色田地。大姑娘想置办什么田地？桑田。
置办田产全部落在你的名下，万万不能惊动陆家府里任何人，半点风声都不能泄露。大姑娘放心，我办事稳妥。3日回门，你父亲若是问起府中日常，你我2人相敬如宾，陆家上下和睦安腾。陆大爷大可放宽心，我不会在外乱说半句，绝不会让沈家丢了陆家的脸面。景亨，清堂从小被我们夫妻宠坏了，行事难免有不懂规矩的地方，你平日里多担待包容些。岳父言重了，清堂性子很好。清堂嫁到陆家之后可还懂事，侍奉婆母，打理家事可周到。爹不必忧心，府中一切都好，我都打理妥当。景亨他对你好不好？好。清堂，你从小就是这个性子，受了天大委屈，也习惯自己硬扛，半句不肯吐露。娘，我在陆家真的一切顺利，没有受委屈，您千万别哭。今日回门，若是你眼睛哭肿，我爹瞧见，只会疑心我在陆家受了苛待，到时候又要生出事端。那你答应娘，日后若是真受了委屈，千万别独自硬撑，一定要和家里说。好，今夜不必勉强过来陪我，回你的偏院歇息去吧。大奶奶，今日二房那边下人特意过来炫耀，说林姨娘新得了一架上好古琴。是谁送的？还能有谁？自然是大爷亲手送过去的。知道了，这么欺负您，您就一点都不生气吗？生气有什么用处？许叔白日送来的桑长地契，无半号字迹。城郊30亩桑田，一共花了220两银子置办，等明年开春，正好能种桑养蚕，稳定增收。大奶奶，您是不是早就做好离开陆家的打算了？这世上不是所有关上的门，都只能等着别人好好心为你打开。很多时候，要自己攒够底气，亲手打造一把开门的钥匙。大姑娘，本月蚕茧全部某出，一共卖了56两银子，除去蚕娘工钱、桑田日常开销，净结余31两。蚕娘的工钱必须当月结清，万万不能拖欠，别寒了下人的心。大姑娘放心，每月工钱从未延后。另外，城中绣坊的宋掌柜托人联系我，想和咱们长期大亏量订购蚕丝。这位宋掌柜可不是普通商户，一介女子独自撑起偌大绣坊，眼光毒辣，谈价也十分苛刻。他给出的收购价是多少？比市面上其他商行高出半成。如此看来，他压的不是蚕丝价格，是想拉拢我这个人。替我约宋掌柜，寻一处茶馆见面详谈。阁下便是陆家大奶奶沈清潭吧？整个明州城能拿出这么多银子做蚕丝生意的年轻娘娘屈指可数。绸缎铺秦娘子、首饰铺吴东家都是我的熟人。你在外做生意用的化名瞒得住陆家，瞒不住我们这些经商之人。既然瞒不住，那咱们就打开天窗说亮话。这笔银子我入股，绣铺经营由你全权打理，年底分红3-7分，我3你7。成交。我们姨娘说了，咱们府里大奶奶也是个奇葩，非要守着空荡荡的正院，做个活寡妇。这话一点不假，整整3年，女人再要强，嘴硬有啥用？到头来还不是独守空房。大奶奶，他们实在太欺负人了，您就任由他们在外头这般肆意编排您。随他们去说。可他们当众说您是活寡妇，这话多难听啊！账本上的数字不会开口伤人，但这些钱财进项能狠狠撕碎他们嘴里那3个字。旁人都说我守了3年活寡，可这3年我早就熬过来了。我哪里是单纯熬日子，我是在一点点攒属于自己的底气。名下每一寸田地，手里每一张契纸，库房里每一枚铜板收入，全都在帮我把那封搁置许久的和离书，从当初一时赌气的念想，变成如今能挺直腰头的底气。小姐，再过几日就是老夫人的寿宴了，
2房、3房所有人都会过来，您今晚早点休息，养足精神吧。我知晓了。一晃整整3年，月亮月月准时圆满，反倒比人心守规矩多了。沈清堂进门也3年了吧？是，整整3年了。3年了，肚子怎还不见动静？莫不是身子有疾？二太太这话可就有点不中听了。大奶奶日日操持全家家务，贴身侍妇太太，劳心劳力没一刻清闲，身子好好调养，自然会有好消息。我这不是单纯关心晚辈吗？哪有别的意思？关心也得守好分寸，别好心办坏事。大奶奶，方才席上那番刁难，您千万别往心里去。今日多亏嬷嬷出言相助，多谢嬷嬷。该是老奴跟您道谢才对。之前借您那50两银子，等年底府里分红，老奴一定如数还给您。我说过，银子不急，您不必挂在心上。回信告诉宋掌柜，这单沈生意接下。大奶奶，300匹绣屏，这价钱能挣这么多银子？这笔单子顺利做完，绣房流水就能突破500两，所以这单半点差错都不能出。你传信给宋掌柜，挑手艺最稳当靠谱的绣娘上手，宁愿进度慢一点，也绝对不能砸了咱们绣坊的招牌。奴婢全都记清楚了，这就派人送信。大奶奶，2房那边又闹幺蛾子了。又闹出什么事？2房太太记恨昨日寿宴孙嬷嬷当众落她面子，心里不服气，扬言要去找老太爷评理算账，不能让孙嬷嬷为我的事被人刁难，我得出面摆平。青枝，去库房取2匹上等蜀锦过来。取蜀锦是要送给2房太太？明明是她先当众阴阳怪气挤兑您，凭什么咱们还要主动送礼？正因为她挑事在先，这份礼才更要送。奴婢实在搞不懂，送礼不都是用来报答恩情的吗？人情可不单单只能用来报恩，有时候恰到好处的礼物能直接堵住旁人的嘴。昨日宴席上沈娘关心我的身子，这份心意我心里清清楚楚，特地备了2匹蜀锦送来。孙嬷嬷那人说话不过脑子，直来直去，要是哪里冲撞冒犯了沈娘，您大人有大量，千万别往心里搁。我倒也不至于跟一个下人斤斤计较，只是他昨日当着一众亲戚的面顶撞我，我脸面实在挂不住。孙嬷嬷那人说话不过脑子，直来直去，要是哪里冲撞冒犯了沈娘，您大人有大量，千万别往心里搁。我倒也不至于跟一个下人斤斤计较，只是他昨日当着一众亲戚的面顶撞我，我脸面实在挂不住。大奶奶，大奶奶，怎么了？整整3年，你从没踏进这正院一步，今日过来是有什么事？我想和你好好谈谈。谈什么？这些年委屈你了，我清楚你心里积了不少怨气，3年过去，过往那些事也该放下了。巧了，我刚好也有话要跟你说。你是不是觉得这3年分开是给我冷静的时间，等着我主动释怀？你是不是以为3年不踏足正院，我早就反省通透了？如今你专程过来，轻飘飘一句委屈我，我就得顺着你的台阶跟你重归于好。可惜这些全都只是你一厢情愿的想法。3年前就写好了和离书，新婚当夜你甩手离开之后，我就写好了。沈清堂，签了吧。为什么？既然3年前就打算和离，为什么要拖到现在？3年前我根本没有去处，那时候我若是踏出这座府邸，只会被娘家原封不动送回来，还要被整个明州城的人指指点点，唾沫星子都能把我淹没。但现在不一样了，如今我手里有桑田30亩，名下有一间绣坊，还有属于我自己的铺面。
银子也攒下不少，足够我度日。和离之后，我不用依靠娘家接济，也不会连累陆家名声。你只需要这文书上签下名字，从此我与你，与这座陆府再无半点瓜葛。青堂，签。陆景恒，你不必这般犹豫，这条路是3年前你亲手为我铺下的。你居然在新婚当晚就写好了这份文书！新婚夜你转身离开之后，我便写好了。当年你亲口说，你我此生只能做名义夫妻，我不过是顺着你的话兑现约定而已。我原本以为……你以为什么？你以为我只是一时赌气闹脾气？你以为3年不踏足正院，我便会自我反省？你以为我日日倚在窗边苦苦等你回头？你以为今日你假意说一句委屈我，我就得感恩戴德与你和好如初？3年前是你亲手立下3条规矩，第1条，你的偏院我绝不踏进一步，这3年我做到了。第2条，你我不同房，此生不再提及房事一事，整整3年我从未有过半分反悔。第3条，传宗接代的压力由你一人承担。婆母寿宴那日，满屋子女眷围着我追问，为什么成婚3年肚子毫无动静？人人都私下揣测，是不是我身体有隐疾无法生育？陆景恒，那个时候你在哪儿？那天你就在隔壁南席，不过1桌相隔，却从头到尾没有替我说不过半句解围的话。我不是没听见，只是当时情况特殊。你分明听得一清二楚，1桌的距离，怎么可能听不到旁人对我的指指点点？你只是懒得开口替我辩驳罢了。反正被议论的不是你的林表妹，被全城人戳脊梁骨的也从来不是你。青堂，签了吧。3年前，你为何不直接拿出来？当年拿出来又能改变什么？说到底，我只是商户之女，嫁入官宦世家，独守空房3年。这事传出去，旁人只会笑话谁？难不成会有人指责你陆景行薄情寡义、不识好歹？根本不会。所有人只会嘲笑我沈清堂留不住自家夫君的心。你这3年，这3年我没哭没闹，从未给你添过半分麻烦。身为正妻，该守的本分我全做到了。身为陆家主母，府中大小事务我一一打理妥当。婆母卧病之时，是我日夜贴身侍奉汤药。府内所有账目，我每月按时核对清算。2房、3房浴室都是我出面替陆家周全打理。哪怕林姨娘在偏院受尽宠爱，我也从未前去吵闹滋事。如今也请你做好一件你该做的事，签。青商，林表妹那边我会妥善安置妥当。如果你愿意留在陆家，我可以。我不愿意。大奶奶，她走了。大爷已经回蓝婉院那边了，只是走的时候脸色差得吓人。随他去。还有事，方才偏院来人传消息，林姨娘听说和离书的事，在房里把茶盏全砸了。砸便砸吧，无关紧要。她还当众辱骂您，说您处心积虑，早就算计好了一切。这3年装作温婉贤良，就是专门等着今天让大爷下不来台。大奶奶，您怎么还笑得出来？3年前，她嘲讽我放着旁人眼里极好的方君不要，甘愿守活寡。3年之后，又骂我心机深厚，算计她的男人。从头到尾，她心里都认定这府里所有女子都必须围着陆景亨打转。哼，是她自己一门心思黏着大爷，凭什么要求你也和她一样？随我去婆母院里。既然事情已经挑明，便不能再拖延。清堂来了，过来坐。我听说怀瑾今日去了你正院，婆母不妨先看一看这份文书。这纸上的字迹是大爷亲笔签下的。孽障！
陆家列祖列宗的脸面全都被他丢一干二净。太太息怒，千万保重身体，别气坏了身子骨。清堂，这件事从头到尾都是景轩对不住你，你只管说想如何处置，我都依你。你是陆家三媒六聘明媒正娶的宗妇，只要你不松口，那个林氏永远别想越过你。他区区一个妾室，若是敢恃宠欺辱你，我第一个饶不了他。儿媳想和离。儿媳嫁入陆家3年，府中大小家事打理井井有条，侍奉婆母从未有半分懈怠。大爷与林姨娘之事，我也从未在外散播半句小瓦。3年来，从未让陆家名声受损。这3年，你日日在我跟前伺候，贴心周到，比亲生女儿还要尽心。这本就是儿媳分内该做的。是景和有眼无珠，也是陆家亏欠了你。婆母待我素来宽受，孙嬷嬷也一直照拂我，这些我都记在。只是大爷的心从来不在正院，强行留下彼此煎熬，到头来只会两败俱伤。罢了，你心意已决，我便不再强行留你。大奶奶，好好的，哭什么？方才孙嬷嬷偷偷传话，说您真的要离开陆家了。那您走的时候能不能带上奴婢？我名下绣房正好缺一个可靠管事丫头，你可愿意随我一同前去？我愿意，奴婢10000个愿意。不过离开之前还有一场戏要好好演。什么戏？我要让群明府全明州被陆家赶出门，是我自己主动选择离开。今日请各位族人前来，是有一件事要当着所有人的面说清楚。景航，你站起来。这东西是你亲手签的？是。好，你倒还敢认。新婚当日，你便与清堂立下这般荒唐规矩，纵容一个妾室骑在主母头上作威作福。你也是读圣贤书长大的人，可做出来的事连市井贩夫省夫都不如。你当真好本事，娶妻3年，放着明媒正娶的嫡妻不闻不问，反倒把一个一居府中的表妹宠上了天。她可曾苛待过林氏？没有。她可曾在我面前说过林氏一句不是？没有。那你凭什么这样作践她？婆母，儿媳自请和离。大奶奶，这事要不要再思量思量？不必了。沈娘上回问我肚子为何3年没有完形，今日正好可以给大家一个答案。不是我身子有疾，是大爷从未踏足过正院。沈家陪嫁16台，娘系全在此处，账目清楚。我只带走沈家陪嫁之物，绝不一现。诸位长辈若不放心，大可暗单查验。清堂，这3年委屈你了，多谢婆母成全。清堂，你当真不回头了？陆景恒，我已经回头看了3年，从今日起，我只前走。大奶奶，这些首饰您当真不戴吗？我带走沈家的嫁妆已经足够，陆家的东西都留下吧。既然要走，便走得干净些。从今以后，我不欠陆家，陆家也不必欠我。走吧。大奶奶，这是老奴自己做的枣泥糕，您路上带着吃，往后出了陆府也别饿着自己。多谢嬷嬷。孙平的事若还有难处，就去运堂绣网找宋长把柜，我已经同他打过招呼了。老奴记住了，大娘子，您以后一定要过得好。会的。清堂，往后好好过日子，若有空也回来看看太太。多谢神母。好。清堂，你要去哪里？与你无关。清堂，3年前的事，我知道现在说什么都晚了，可我还是想告诉你，那封和离书我签了，可我从来没有想过你真的会走。你签下3条规矩那晚，可曾想过我会走？3年留宿蓝婉君，可曾想过我会走？满桌人问我身子是不是有疾，你低头饮酒，可曾想过我会走？你没有想过，因为你总觉得我是商户女，能嫁进陆家是高攀，除了忍，我没有第2条路。你觉得我在正院守3年，等你回头时便该感激停灵。可陆景恒，你从头到尾都没有问过我愿不愿意。清堂，不必送了。东家，劳烦你了。那不是陆家大奶奶吗？怎么抱着包袱自己出来了？听说和离了，好好的主母怎么说走就走？谁知道呢？莫不是被夫家休了吧？他们什么都不知道，凭什么在这里乱说？不必解释。
可他们说的也太难听了。日子是自己过的，嘴长在旁人身上，总不能因为旁人说几句话，我便又回头去。东家，新招牌前日已经挂上了，几个老主顾都说好看。停一下吧。东家要进去看看。去看看。王掌柜，这便是我们绣坊的东家。原来运堂绣坊的东家竟是位如此年轻的娘子。我们东家的眼光与本事可不输任何男子。那是自然。你们送去苏州的绣屏，前几日已经卖断了货，我正想问问下一批什么时候能送过去。若按原来的图样，半个月能出一批；若要新花样，须得再多等几日。有新花样自然更好，价钱都可以再谈。那便请掌柜上楼细谈。东家，苏州那边又加了50匹绣屏，杭州新来了一个绸缎庄掌柜，前日看过货，当场就订了100匹。这个月的流水已经破800两了。800两，这才刚开始，往后若能把苏州和杭州的商路都走通，流水还会往上涨。宋掌柜，这3年辛苦你了。铺子能有今日的光景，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。年底分红改成4-6吧。4-6？你6，我4。东家，当初说好的是3-7，你出银子，我操持铺子，按说我拿30%已经是占了便宜。银子可以再赚，可一个能把铺子操持妥当的人不好找。这3年。你带着绣娘做货跑苏州谈订单，哪一样不是亲力亲为？你该拿60%。好，我去让伙计沏壶茶来。小姐，您是不是把分红给的太多了？清蒸，你记住，做生意不能只算眼前的银子。宋掌柜能把铺子当成自己的心血来守，远比那2成分荣值钱的多。我记住了。新蒸，家具还没送到，宋掌柜说后日才能送来。我已经同隔壁孙婶说好了，明日一道去集市挑布帘。小姐喜欢素一点的，还是亮一点的？素一些吧，月白或者浅青都好，我记下了。大姑娘，许叔座。大姑娘，今年蚕茧的成色特别好，钻出来的丝比往年更细更白。这是这个月桑田的进项，一共62两。你留10两，剩下的存进钱庄。大姑娘，这可不行，我不能要。你替我管着桑田，里外跑前跑后，这是你该得的。许叔，你若不收，下个月我还得再找个由头给你，反倒麻烦。婶子的病怎么样了？好多了，已经能下床走动了，托大姑娘的福。许叔，有事便直说。大姑娘，陆家那边来人了。谁？不是陆家正房的人。是林姨娘身边的碧俏。她来做什么？她在田庄外头转了好几回，像是想打听大姑娘如今住在哪里。不急，小姐，她都找到田庄去了，怎么能不急？让她找，找到又能如何？你来做什么？大奶奶，这里没有什么大奶奶。沈娘子，求您回去一趟吧。林姨娘的月例被太太减了一半，偏院的用妇也全裁了。大爷日日饮酒买醉，既不去蓝婉轩听琴，连书房都不怎么踏余了。这与我们小姐有什么相干？沈娘子，求您回去看看大爷吧，他心里是有您的。碧俏，你回去替我问林姨娘一句话。你要问什么？问问那位当初说我放着世上最好的男人不要，偏要当活寡妇的林姨娘，如今月例减半，心上人日日醉饮，她还觉得自己赢了吗？青枝，送客，请吧。听说陆家大爷这半个月瘦的都脱了相，可不是嘛？蓝婉轩那位的月例也被太太裁了一半，听说如今偏院的用妇还比不上原先正院一个大丫鬟的分量。你们说，是不是重新给大爷选一房继室啊？你们说，太太是不是打算重新给大爷选一房继伯啊？谁知道呢？原先那位大奶奶走的时候，可是连头都没回一下，那才是个有本事的，守3年活寡哪里熬得下来？听说她在镇上自己开了铺子，买卖做得比男人还红火。陆家这是丢了一块宝啊！小姐，
如今外头总算有人知道是陆家没福气了，知不知道都不重要。小姐，晚上吃什么？梅子排骨吧，用今日新腌的梅子做，正好用上。从此再也没有高门深宅，没有正院偏院，也没有谁是谁的妻，谁是谁的妾，只有完完全全属于我自己的日子。从今往后，不必再等任何人回头。